针对着美国总统川普宣布这项对顶关税计划，总统赖清德今仔早起也召开国安高层会议，跨部会要来讨论安怎因应美国加扣关税的贸易措施。 政府官员车队早起拢到总统府，因为总统赖清德召开国安高层会议，包含行政院长杜荣泰、国安会秘书长吴钊燮、连国安甲财经部会首长全部拢参加，要影响美国总统川普这多宣布的对顶关税计划，参详咱的影响对策。政府正在启动相关的规划，依据国家发展与建立安全供应体系的需要，由行政院全面盘点 台美贸易合作的机会，未来将透过双方紧密合作，扩大对美国的投资与采购。美国晶片法案是不是个变动，也具有可能对台湾生产的晶片扣关税。总统府强调，继续关注美方的政策，保持密切联络方式合作，加强台美关系，国安会会做好形象。 不过，在野也建议政府应该赶紧做好跟美国谈判的准备。可能要调高关税，之前要放话是多少？100%，所以请我们的政府要严阵以待。他绝对执行到底啊！无差别待遇啊！像无差别待遇就是你赚我的钱，你赚多少你要还给我啊！这9年来。 蔡英文的8年，加上赖清德总统接任的这1年，我们拼经济的成果也都是史上最好。所以呢，在各方面的经贸国际的局势，我们绝对会严阵以待。经济部目前已经派处长江文昭访问华府。 部长郭志辉表示，经济部不是谈判小组，早期美国团队除了例行性拜访以外，也收集产业资讯，提供谈判团队参考。同时强调，台湾无偷走美国的经济产业，希望将增加关税计划威胁降到上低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